有很多人看到鸟儿在天空自由地飞翔，就会情不自禁地想，如果我也变成一只鸟就好了。其实这个愿望也很容易实现，因为佛陀在经典里讲过，情多想少，流入恒生。众为毛群，轻为羽足。这里的情指的是情欲、贪爱、执着，而想呢，指的是理智、思想、超脱之念。情与想两种力量的比重，直接决定了死后的去向。那想要变成鸟，大概的比例就是6情4想。如果情再多一点，7情3想，那就是沉入水轮，生于火际，那就变成阿飘了。那地球上有没有这种水火相交的地方呢？别说，还真有。大家都知道，在海底的下面有岩浆，而在地球板块交接处，有的地方岩浆就鼓鼓的往上冒，遇到冰冷的海水就瞬间的凝固。那这样的地方就属于水火交接处。如果有众生生活在这样的地方，那痛苦可想而知。但如果贪爱执着更重一些，变成了9情1想，那就继续往下穿过火轮，进入风火交接地带。大家可以想象一下，有风又有火的地方，我们见没见过？在着森林大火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，火把空气烤热向上升，然后周围的冷空气迅速补充，这样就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吸力。这样的风助火势，火长风威。那这样的森林大火只要着起来就很难扑灭。那如果有的众生是生活在这样的地方，那是一种什么样的感受？这么对比，我们生在人道，5分善5分恶，也是十分难得。人道是情想均等，如果情比想稍稍多一点点，那这样的人就是想明思聪，必为聪颖之士。如果想明显的高于情，但是还没有纯粹到上升天道，那这一类的众生叫想多情少。在佛经里有地行罗刹、飞行夜叉、大力鬼王和飞仙等等。说人话呢，比方说是封神榜里的雷震子，西游记里的牛魔王，他都属于这一类众生。那如果一点贪爱执着都没有了，那叫纯想即飞，也就是你可以投生到天道。但如果要是兼福兼慧，又心怀敬愿，那你就想往生到哪个国度就往生到哪个国度。比方说我们念阿弥陀佛，我们就可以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；念弥勒菩萨的就可以往生到兜率天内院；念药师佛的就可以往生到东方净琉璃世界。那现在6道成因，佛陀已经给我们讲清楚了，一句话，情尘想生。那接下来该怎么做？大家应该有方向了吧？